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民业锂电的方辉。今天晚上呢，我们没有加班，因为下大雨了，大家可能能听着，哗啦哗啦的，雨下得很大。今天早早让下班休息了。然后呢，我把这个大通，因为这几天我没在，这个大通也没有详细拍，我把这个大通的进展呢给大家拍一下，看看这个大通，还有几天能交车，应该很快了。这一辆大通 V90 呢，是现在已经做了得有20天了。20天了，这个车确实比较慢，因为它改的比较多，整个全车的软包，你看所有的地方软包全部都做了，顶上包覆，侧面的这个包覆，这个皮子质量相当好啊，手感很好，这个手感特别舒服。全车的软包全做完了，现在还没有上完，后门的上了，这一大块还没有上。然后这边没上，然后主驾驶、副驾驶都还没上，前面这个顶柜、额头柜也没上，然后现在这些做完了，这些都上了。然后大家看一下，这几个灯都是我们自己做的，然后这个也是个灯，这3个都是灯。包括这边也有2个，这个上面一个，然后这个地方一个，这个都是灯，都能亮。然后顶上是星空顶，这个可能看不到是吧？这个整个顶上是星空顶，非常非常漂亮。这个呢都做完了。软包的需要软包的项目呢，现在全包完了，现在就是上装了正副驾驶门板。然后今天呢就开始打柜子了，打完柜子这个车就完工了。打柜子现在先把那个后尾门我们也给配的那个踏板，不锈钢踏板，然后现在在做里面的柜子。这个细节大家可以看一下。严丝合缝啊，必须是严丝合缝。大家看看这个细节，对吧？细节轮毂包这里必须是严丝合缝，这样它才能结实，才能紧，看吧，都是严丝合缝。这就是展现做工的时候。然后这个空调这里呢，还有一个包围，就把空调封起来的，封上的，封上特别好看，就留一个空调出风口，这些什么都看不到。这就是这个车现在的东西。然后采暖已经安完了，这个座椅也都打了孔定了位了，上就行。这个是逆变器，这个是我们现在开始自己做这个冲逆变一体机了，非常漂亮，这个要比那个金美特的要沉很多，重很多，这个质量非常非常好。这个呢就是 7.2 度电的电池，现在这都定好位了，直接放上就行。这个装就很快了。然后把柜子打完，这边看到这2个，这是将来固定这个顶上的这个顶柜的，这个上面有个顶柜，这个顶柜呢也做了全车软包，这个还没有拿回来，这个还在做，应该明天就拿回来了，这个上就行了。这就是整辆车的一个情况，这个装出来之后非常非常漂亮，很高档。哎呀，然后这也是它其中的包覆的一块板。然后这个也是上面的包覆，这全都包完了，这个也是全都包完了，全是它的上面的包覆，这个也是它的包覆。就这个皮啊，纳帕皮，我们用的最好的这个纳帕皮，这个180多一码，这个相当贵，这个。哎，这就是这辆车目前的一个情况。现在呢就是打柜子，因为它这个柜子相对来说比较简单。柜子一打，然后中门后门纱网一装，空调一包，顶一弄，大概再有个3天左右就完工了，就是往上就很快。那个柜子也已经做好了，就是往上固定，包括这个包空调这个也都做好了，就是往上固定，上就行。该预留的都预留好了，看吧，这个固定空调这个全都预留好了，现在就是等打柜子，打完柜子以后，嘁哩咔嚓就全上去了。这就是全部的内饰，这就是这辆车。这个大通 V90，改出来之后绝对是非常非常漂亮的。全车的软包我们用的最贵的南法皮包的，然后应该是效果很好。再有个3-4天，基本上就能收工了。到时候欢迎大家来看这个成品，绝对不亚于一辆房车，一点都不亚于一辆房车。行。今天这个视频就拍到这里，大家对改装和大通 V90 感兴趣的可以随时联系我。
然后我们一块设计，一块改装。好的，视频就拍到这里吧，拜拜。